喵喵喵喵喵，你敢吃我的红苹果，我把你变成大苹果，麻利麻利哄，看你还吃不吃我的苹果了。哼，小鸭子，小鸭子哪儿去了？嘿，捡着一个大苹果，哎呀，这苹果真好。嗯，嘎嘎嘎嘎，哎呀，好像小鸭子在里面。哎呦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小鸭子，你别着急，我想办法把你救出来。奶奶，怎么了？哎呦，乔治啊，小鸭子在苹果里，小鸭子在苹果里。哦，有了，你等着，奶奶，我把苹果切开。嘎嘎嘎，哎呦，小鸭子出来了。乔治，你这个办法真好，嘿嘿，你救出小鸭子来了。奶奶，这回吃苹果，你一半。